这是由美国哈勃望远镜在2003年6月所拍摄到的真实画面，也是哈勃拍摄到的最大的图片之一。由于星系中央核心比较明亮，而核心周围是一个大圆盘状尘埃，从侧面远远的看去就像一顶草帽，因此也被人们称为草帽星系。草帽星系位于室女座，距离我们地球约2930万光年，星系直径为84406光年，大约是银河系的10倍大小，其中包含有2000个球状星团，质量相当于8000亿个太阳质量。它的梅西夜星表编号为 M104， 是一个漩涡型星系，它的视星等为 8.98， 这使得你在地球上用小型望远镜就可以看到它，它看起来非常的美丽，吸引了无数的天文爱好者。草帽星系的核心区域能够看到离子化气体，但是究竟是什么能量源导致气体离子化，目前还有比较大的争议。不过通过红外线光谱观测证实，草帽星系中心具有一个超大质量的黑洞，可以为草帽星系气体弱离子化提供能量。根据哈勃望远镜探测到的数据表明，草帽星系的过去并不简单，由于恒星越老，包含金属元素越多。哈勃望远镜对草帽星系的金属进行了测量，发现金属含量非常多，这就说明草帽星系的中央区域应该存在着古老恒星。科学家分析认为，数十亿年前，草帽星系与其他星系发生了合并，当两个大型星系合并时，形成了一个新的星系，这个新的星系便是富含了很多金属元素和古老的恒星。不过这种推测也让人感到疑惑，因为草帽星系看起来很完整，如果在数十亿年前发生了合并，那么新形成的星系应该是一盘散沙才对，而不是现在完整且规则的，这也是目前无法解释的。但也有一种解释认为，草帽星系在经历了大动荡之后，由于中心存在一个超级黑洞，可以让星系中心的恒星快速演化，因此草帽星系便可以很快恢复了正常秩序。不过这种说法是否正确也只能作为参考。